The newest accessory for billionaires in China is personal bodyguards, with female bodyguards in particularly high demand. We wanted to see what this rising troop of women looked like, so we went to Beijing to check it out. This is Chinese female bodyguards.中国的保安行业呢，已经开始了20多年，保镖这个行业是刚刚兴起的。我看到了中国经济的发展，看到了中国呢，有钱人富翁是越来越多，因为经济的发展会触动了安保行业的发展。 因为我们中国的警察呢，不可能24小时在老百姓身边进行保护，那么警察不在的时候呢，就需要一定的保护力量。我们云海经营这个保镖公司呢，是成立于2008年末、09年初，个别的一些企业家、一些被保护人。 因为他随着自己的地位提高，他需要一个身份的体现，可能随身呢有一个保镖跟随，可能更体现出了他身份的特征。刚才你看到的两个女学员，一般来讲，女保镖主要是随身呢方便，一般都是女性的老板跟随。第一点呢，出入场合呢不容易引起其他人的注意。 第二，军备嘛，因为在那个部队里边，中国部队里面一般叠被不都叠的豆腐块吗？对，晚上睡觉的时候冷，所以我会抱着它睡觉。我在很小的时候，家里面就是看电视，总是喜欢看一些就是动作片。从小嘛就喜欢武术，所以就来到了这儿。 我家里面爸爸妈妈也没有固定的职业，差不多靠的都是我的这份收入跟工资。我目前为止对我的薪水还是比较满意，而且我比较看好我现在目前的行业的未来的发展。我爸爸妈妈不是特别喜欢我做这一行，他比较担心，所以他不是特别赞同我做这一行。但是由于我比较喜欢这一行嘛。 我叫李文静，然后来自河北沧州。我现在是云海精英的职业保镖。其实现在女保镖是非常抢手的，因为像这个行业，女生都比较少。再有一个是现在随着社会的发展，一些个女老板居多，女强人嘛，所以她希望找的都是一些个女的女保镖啊。而且我不光是就是保护她的安全，包括她的衣食住行，我都要负责。 其实保镖是一个综合体，就是综合好多好多，是一个全面的职业。它不光会武术这一部分，因为你会了武术，你才有能力保护别人。其次，最主要的就是一个观察能力，还有一个是说话办事，其次还有一个是电子啊，为人处事啊，就是综合好多好多，是一个特别全面的职业。
所有的形象都是保持我们穿作训装的形象，所以今天让你们穿着自己的衣服来进行礼仪课的学习。我们首先要练习的就是站姿，这时候要注意肩膀要放平，再迈步前行。好，女孩一些像是比较爱美的这些东西我都不是特别感兴趣，像是男孩喜欢玩枪弹弓这些东西我都是比较喜欢的。穿跟鞋我不是特别习惯，但是还是必须要一点点的去学。现在脱完红绳脸会不会硬感？会不会硬感？脱完冰霜之后就还要拿散粉啊粉底垫个妆，可能会就不会脱妆什么的。我一直感觉我欠缺的就是对礼仪，还有是一个是化妆，保镖他这些个都是要具备的，因为化妆其实并不是给自己看的，是给别人看的，也是算是对人家的一种尊重嘛。而且其实我能给你爆料一下，其实穿皮衣并不是因为酷也不是因为帅，其次就是在遇到危险的时候这种皮衣是可以挡刀的，跟那种你那种布料一捅就可能透了，但是它这种不会那么快。李小龙知道吧？嗯。李小龙，双截棍，他打人也是很厉害的。对，嗯，双截棍。像作为中国的保镖呢，有很多这个独特性，它不单一在保护能力上很强，更重要的在徒手格斗、在兵器格斗上也依然很强。所以针对于这种特性呢，我研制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款东西，这个叫也可以叫防卫器材，它就是一款防卫性的笔。本身呢，它可以像正常的笔一样去写字，但是呢，它又具备一定的攻击性，一旦有危险出现的时候，它可以代替一把匕首。这个东西呢，它可以合法的随身携带，也可以带上所有的飞机，可以通过任何国家的安检，但是它属于合法产品。走，好，好，整个过程当中，架，攻击，这是非常重要的。控制的时候，我还可以把它杀掉，噗，让它自杀。它虽然在砍我，但最后是它死掉。好，来完整的演示一下，走。在中国呀，有一个特性，因为在我们中国法律规定呢，任何人是不能随身携带任何的攻击性武器的，特别是我们这个保护工作，所以对个人的能力要求就更高。因为他没有武器，就需要提高自己的功夫，提高自己的观察能力、警卫能力，提高自己的在面对危险的时候处理危险的突发事件，这些能力都要有系统的提高。两个人一组，开始。好，走。看我身体躲枪，他从那个角度录你头的时候，你这个躲枪的动作必须要大。看，好，好，不动不动不动，看，别动，对着，放头。下来，躲枪躲头动作，躲头带门脸，进来。别，别动，别放头。对对对了，站到一起上，好，完整的来一次，记住了，完整的来一次，可以了。是。这个是在去年吧，我跟我的被保护人，他们是夫妻两个，然后自己有纠纷，男的就是在开会的时候，男的就是在我们大家都没有防范的情况下，他拿出了一把就是挺杀牛那种新疆带过来那种刀，我当时记得挺深的，那个刀我的同伴跟我一起的，他是在控制他，然后我是在夺刀嘛。然后我觉得他那刀，我躲下来的时候，我能感觉到他那个刀就离我的脖子有0.5厘米吧。
保镖这个行业不是说那种单一的比较死板的，就是早九晚五那种，而是它是不固定的，什么场所都可以去，什么时间都，就是我喜欢冒险，因为这个东西不是说那种死板的。保镖，刚开始我没来这，我没来那个粤海经营之前呢，保镖在我的眼里面是很神秘很酷。来到这里之后，我学到的东西，让我感觉到保镖其实能打只是一部分。出发。你们选一个人扮演一个在野外去寻找，你们两组都是，就是快速的包扎，一个是小腿，一个是手臂，然后其他人进行协助。准备好了吗？全都摔了。哎，别动，别动，别动！啊，先别动，你自己先。未来我希望我能够成为中国第一个女保镖。